逍遥辗转于春秋，为不舍爱与自由，穿过荆棘，越过几重高楼，千帆过尽谁与游？愿历经世事跌宕，为天下苍生忍不起最初的天真，誓言落地生生机票就同城，天天低价，想飞就飞。同城旅行邀你收看《灼灼风流》。云想月，所以他救下妻女之后，自己引开追兵。看来，使用鹰爪状武器的人是想要活捉他，用针的人是想要杀死他，他们并非是同一伙人。按理说，人的头盖骨是相当坚硬的，能刺穿头盖骨的武器可并不多见。小人听说蜀中暗器之王的唐门有类似这样的武器，叫做暴雨梨花针，真如牛毛，细不可见，而且可以洞穿人的骨头。但是这些都是小人从书上看的，也不知道真假。我见过。是游走针，皇室暗卫的独门利器。别谢了，我们去玩吧。自己去吧。哎，这什么呀？给我玩。三殿下，这个不能玩。给我玩玩嘛。这个不能玩。给我玩玩嘛。炎帝，炎帝。皇兄，我要玩啊。炎帝，那是皇家暗卫的游走针，要命的东西，不能玩。但你要是真喜欢的话，等你长大之后，大哥纵然配一套给你随身防护也无妨的。哦，好吧。啊！救命！爹地别怕！救命！皇兄！启禀皇后。太子殿下身子本就弱，这次恐是伤了根本，往后须得小心地养着，一不小心就与病邪入体，臣等定全力维护，只是苦了殿下了。母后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
不怪你。燕蝶，皇兄，燕蝶，你不是答应过我不再哭鼻子了吗？想不到无坚不摧的定王殿下也有这样的时刻。把尸骸收起来，回定间。吴王爷，我也先走。说刚刚那个不是毒药，是石灰粉。石灰粉。嗯。你怎么了？小人好像受了风寒，这可怎么办啊？过几天就要会试了。你们要去哪儿？去找王爷和穆姑娘。王爷交代过，此番行动不仅要调出幕后之人，还要试探穆姑娘。我们不能再等。多谢王爷。王爷，小人这事你得管啊。您好说歹说也是主考官，您看，您给小人走个后门，安排个名次，也不算过分吧，也不用太高，能参加殿试就行。看看人家大皇子是怎么对自己人的。不行。王爷，您现在心情好点了吗？你是在哄本王开心吗？哄是万万不敢的，我就是看您心情不大好。刚刚追杀您的人不像是安慰吧？若不是安慰，你觉得是谁？小人怎么会知道啊？王爷，您这是在怀疑小人啊？您这记性也太差了，小人刚刚才救了您。小人就是觉得吧，这游走针杀人于无形，若真是安慰的话，那咱们早就没命了。若真是安慰来了，你待如何？不准啊。王爷不是想请君入瓮吗？那小人助你一臂之力啊。自五年前三万苍梧军战死拒马河，也包括我们的父亲，王爷就一直认为自己苟活于世，所以他事事亲力亲为，从不假手于人。
我也是苟活下来之人。你们飞鹰小队是苍梧军旧部，绝不违背王爷的命令。可我们不同，父亲用性命换回来的王爷，我绝不允许他出任何事情。那王爷，拜托你们了。是真的，毕竟父亲说过，没有男人不风流好色，除非他不是男人。现在，这是什么呀？他想做什么？啊？不行不行，我得离他远点。射出，他们怎么就死了？这是游走针。游走针，哎，去哪儿？果然威力不小。王爷，我等来迟，请王爷先走一步。走。你无需太拘谨，论辈分你还得叫我一声唐姑祖母。那是太后待人宽厚，裴兰清楚自己的身份，不过是周氏旁支的孤女罢了，全仰仗着太后的照拂才有今日，裴兰不敢逾越。你呀，你们都退下。母后，你分明答应过儿子，为何出尔反尔？你以为哀家愿意吗？愿意对你的好弟弟下手吗？俊儿，哀家这么做全都是为你呀。他留言公告镇主，若是哪天反了，谁能治得住他？他绝不会这么做，受阻多年，朕相信他。那若是他查出了五年前巨马河之战的真相呢？他若是知道是哀家想让他有去无回呢？当年军马合一是你自作主张，朕事后才知道，为了维护你，朕才帮你善后。如此欺骗眼帝，朕已经万分愧疚，可如今你为何还要对他痛下杀手？分明是他揪着哀家不放，你才查到了云想月和袁成明。俊儿，
只有他死了，你才能高枕无忧啊。母后，燕帝可是一直把你当他的亲生母亲。你三番五次地维护他，他若是知道了事情的真相，还会记得与你的手足情？会，朕相信的。母后，母债子偿。当年你想着眼滴落水而亡，朕舍命救他，落得一身顽疾。如今你若还想要他的命，那儿子就只能效仿当年了。你这是在要挟哀家。儿子不肯。把您的披风跑丢了。无妨。哦，又怎么了？王爷，小人刚才终于想明白了，因为线索指向的是暗卫，所以王爷您是故意要赌这一把，看看陛下是不是会出面救您。嗯，那现在暗卫已经现身了，王爷现在是相信陛下了。这能调动暗卫的应该只有陛下或者母猪皇。你究竟是胆子大呢还是胆子小？小人多嘴了。真儿赤诚莽撞，柔嘉与世无争，能调动安危又知我病情的只剩下太后了。可不是亲生胜似亲生，三十年的母子情。王爷，水要烧开了喝的，这样喝会生病的。逃亡期间将就些。我怎么办呀？这下是真赶不上会师了。那就等下次吧。不能等下次，我都准备了这么多年。那你还不赶紧起身走？我。来吧。啊，本王背你走。那不合适吧王爷。小人在这歇会儿就能走动了，让小人再休息一会儿。那你就准备参加下次会试吧。Thank you.
是吧，王爷？来。你怎么这么轻？小人生母走得早，没人疼我，他们都欺负我是庶女，不给我吃饱，所以我就长得又瘦又小的。江南穆家不至于在饭食上苛刻你。王爷，您是不知道，像这种高门宅院里的下人都是拜高踩低的。正是因为我从小都吃不饱，所以我就发誓，等我长大了一定要考功名，以后让自己吃得饱饱的。以后多吃点。王爷的后脑勺长得可真好。看起来挺好的，那我们就放心了啊！哎，别杀我！哎，别杀我！你们俩去把药熬了。是，王爷。药熬好了，你送进去吧。我前些天漏了些性子，吓着了穆姑娘。我不知道王爷还用得上她，怕坏了王爷的事儿。哎呀哎呦，你快去快去帮我个忙，你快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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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怎么烧起来了？我是来不及了，我是来不及了。问啊，仁者不疑，贤者不忧，德者不畏。何姐，德者不畏。嗯，他在北书，准备要回市呢。你不会喂药？只见会。那你还不快叫他进来？他。不开心。这之间看似活泼开朗，其实他的心结要比你重。还是本王来吧，你去安慰安慰他。嗯。你有什么话你就跟我说，别翻这册子，不然我可不理你了。找句安慰你的。
王爷不愿意相信陛下是幕后真凶，甚至愿意拿自己的性命作为赌注。幸好结果是好的，陛下真的派人来保护王爷了。只是这一次我们的调查又落空了。总能找到的。父兄战死沙场的消息传回来以后，族人光顾着争家产，没人管我们兄弟的死活。是王爷在雨夜冲进府里，把我们兄弟二人带走，给了我们兄弟二人一条活路。那一夜你失了言，我却失了心。对，可是我好像从来没有想过王爷到底失去了什么。所有。蔬菜喂药吧。你们谁来问？来呀。就你还慎于言，空话废话一箩筐。十月，任贤勿疑，任贤勿疑。烧糊涂了还想着抱大腿，该剧有点可循，以为任用贤才不要三心二意，要信任并重用他。可是王爷，我听他这意思像在指桑骂槐，他好像在说您。行了，喂药都不会，净说些没用的。十月，君子应慎于言，三思而行。仁者不疑，贤者不忧，德者不畏。行了行了，喝药吧。你真的想好了，要用给你的封赏换取重开女子门科？是，臣弟在民间时也曾见过女子才华过人，心性毅力，不输男子，可就因为世人古旧的观念，无法参加科举，无从保过名职。女子生活不易，臣弟以为若有识女子，能凭真本事立于朝堂之上，就如一面旗帜，让世人看在眼中，记在心中，那么世人的观念也会慢慢的改变。请皇兄给天下女子一个证明自己的机会，重开女子恩科。科举一途是江海，亦是暗流。你以为靠科举或许能改变命运，却不知道
哪条路都没那么容易。阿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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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好想你，阿娘。您说的对，您告诉我要读书，读了书胸中有丘壑方能见山水。您还说学医好，就算救不了别人的命，也能在危机的时候救自己一把。阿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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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女儿没能救成你，可您却救了女儿。我是你阿娘，拿命换你都可以，是阿娘没有，还要你自己去拨前程。谁家爹娘不为自己的孩子谋好这一切？阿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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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孩子有一天也会长大的，有一天也会成为他人的爹娘，所以这前程要自己挣。你看我现在不是已经到定京了吗？我很快就要参加会试了，会试，会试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会试，会试，已经在回京的路上了。已经回去了吗，王爷？王爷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难道这两日是王爷、玉尊降贵照顾我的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我何德何能啊？一个风姿不凡、地位尊贵，还没有什么架子的定王殿下，跟传说中的孤傲残忍根本就不一样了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，穆小七？你梦里还跟娘说自己前程自己挣呢，怎么现在就想着抱大腿了？本想着大皇子就是皇储的不二人选，定王殿下又与大皇子这般好，那定王这条腿一定又粗又壮。可是如今听了不得了的秘密，又有不得了的人要搞定定王殿下，就算不是陛下，那也是大人物，那这条腿还抱不抱呢？如果当时树林他抛下了我，我一定毫不犹豫地背叛。但是定王殿下对我不离不弃，还背我走了那么远的路，还亲自照顾我。哎呀，救命啊，女人，你的名字叫心软呢。看来你是好的差不多了。嗯，
王爷，咱们能准时到公园，对不对？王爷，您是巡考官，那您肯定会准时到的吧？本王虽是巡考官，但若有要事的话，自然也可以找别人代替。您不去啊？那不行，那小人要下车，自己骑马也要回去。别急，王爷，尚有一日，来得及。不是王爷，但我要真赶不上婚事，可怎么办啊？下次再来便是。下次。王爷，您可曾听过一个民间传说？曹操跟华佗的。听过。那王爷知不知道一个道理？原来救人就是没有好下场。行了，你别试探本王了。你若考不上，本王养你三年。那小人要是一辈子都考不上呢？那本王养你一辈子也是无妨。那小儿要是高中了呢？那本王便允你一件礼物。高中还有礼物？你想要什么？我这块玉佩可以吗？好，那得看你的本事。是。怎么还不回来啊？完了完了。沈公子，公主，可是有何事要吩咐呀？今日科举取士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本宫还能吩咐你什么？这套青州名士的文房四宝，赠你此行，一切顺利。公主放心，金红此去，定不负所望。平调，永不离散，我们走，说
纷扰忘不了，就算隔天地遥遥，灵魂相拥紧绕，再一笔勾销。千帆过尽了